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题目。今天题目是417 Pacific Atlantic Water Flow。一样解释一下题目的意思。题目的意思是它会给你一个m 乘以 n 的一个 matrix，然后这个 matrix 上面都是一个数值，然后这每一个数值它代表的是高度。你可以想象说，你现在它给你这个 matrix，它其实像是一座不同高度的山一样，然后相邻在一起。好，然后题目要求你说就是在给你一个这样的 matrix 里面，假设说我现在从上面有一个水，比如说我现在水从这个 element 开始流，那它可能会流向 Pacific 的 ocean，有可能流向 Atlantic 的 ocean 嘛。然后他问你说这个水就是可以流向 Pacific，而且可以流向 Atlantic 的话，那请你 return 那一个 element 的 index。好，然后你可以像以5来讲好了，5的话，因为水会从高处往低处流嘛，所以你可以看5可以流到4，流到3，流到3，流到1。那我们不管对角线，我们就只管它上下左右的位置。那我们流到3之后，这个3又可以流到2跟2，OK，那就可以一直这样往外走。所以你可以看到5的话，它其实可以流到 Pacific 的。那我们来看一下5可不可以流到 Atlantic？ 5可以流到3，可以流到1，然后这边又可以流到1，所以可以流到 Atlantic。好，所以说5就是题目要的index，那你就必须要把5这个 cell 的 index 的位置回传，这样。好，然后这个就是题目的要求。好，那假设说遇到等于的状况，比如说5，然后这边有一个5的话，那题目规定说这样它还是可以往这个5流的，所以相等的状况它是可以流动的。好，那这个是以 sample one， 你可以看到说它已经标了不同的颜色，1、2、3、4、5、6、7，这7个是题目找到，然后可以同时流向 Pacific 跟 Atlantic 的index 的 element 这样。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sample two， 以 sample two 的话，你可以看到就是1嘛，那1的话其实四周就是环水，那它一定是都可以流向，那你就把这个element 回传。OK， 然后这个就是题目的意思。然后这一题其实直觉做法就直接就是按照题目的去做。那就是说，比如说我现在想要 check 这一个 cell 可不可以，就是这座山可不可以流向，就是同时流向这两个海洋。那我就直接用这个，然后去跑，就是不管 BFS 还是 DFS，我就去 check 它的上下左右。那根据题意，你一定要就是往低处流嘛，就是比如说你往就是一跟2跟3你都没办法走，因为它只能往低处，所以它这边就只能流向 Pacific Ocean。好，然后你2也一样，就是去 check 它的上下左右，看它是不是可以同时流向这两个，那就这样再 check 整个全部的 m 乘以 n。那只是说，如果你这样 check 的话，如果你没有做 cache 的话，比如说我刚刚1已经 check 过了，它只能流向 Pacific Ocean。那2的话，其实它在走上下左右的位置的时候，它会重复 check 1。所以如果你没有做 cache 的话，所以你每一个 element 你要走过 m 乘以 n，那你要 loop 过 m 乘以 n，然后又要走过每一个 element 又要走 m 乘以 n，那就会变成是 m 乘以 n 乘以 m 乘以 n，那就会那基本上应该是不会过，因为你可以看到这边的侧值是10的5次方，所以如果用这个做法的话，基本上你就要做 cache。比如说我1走过2走过3假设我这4个都 check 过好了，那这4个他刚刚在跑 DFS 跟 BFS 的时候，一定已经 check 过其中几个cell 嘛，所以假设我现在跑这个5的时候，然后我这个5 check 到3，那其实你这边3你就要有一个 cache， 就用这个3告诉5说，我之前这个位置可不可以走到 Pacific Ocean， 还有我这个位置可不可以走到 Atlantic Ocean。假设说这个3告诉5说，我这两个 Ocean 都可以走到的话，那5就其实不用再往下跑了，因为5可以流到3，因为3比5低嘛，所以说3都告诉你说我可以流向 Pacific 跟 Atlantic， 那5的话就一定也是可以流向 Pacific 跟 Atlantic。好，所以你就要做这样的 cache。那你做这样的 cache 的话，之前你走过的 cell 都不用再重复走过，那就相当于你只要 loop 过 m 乘以 n。那只是说每一个 cell 可能又被其他人 check 过，但其他人 check 这个 cell 的次数是固定的嘛？因为你这个 cell，然后能够被其他人 check 就是4个方向，就是比如说5好了，就只有这4个方向的 cell 会去 check 它，所以它是 constant， 所以就是变成是4乘以 m 乘以 n。好，那这个是其中一个做法。
那我这边的做法是另外一个，我的做法是说，我刚刚提到的做法是我从中间往外扩，然后去找到Pacific 或是 Atlantic， 就是看这个 sale 能不能同时流向这两个。然后这个方法其实是反过来说，我先尝试从Pacific 跟Pacific 这边就是最矮的地方往上走，看它最高能够走到哪里。比如说我现在从1开始走好了，往高处走就是1、2、2、3，然后这边4也可以走，反正就是你就是可以走的都把它走上去。那你可以发现说 Pacific 这个点的话，你可以走到这边，可以走到这边，也可以走到这边，走到这边。那比较低的就不用走了。所以你这几个 cell， 我就去标记说，这几个 cell 可以流向 Pacific Ocean。那我走完这个 row 的 check 完这个 row， 因为这个 row 相邻 Pacific Ocean 嘛，所以你都要 check。那我再 check 这个 column， 好，然后一样就是可以往这边走，然后走到最高点，然后一样就是把这些可以走过的 cell mark 成就是我可以 reach 到 Pacific Ocean。那我这边 check 完之后，我这边所有的 cell 就已经标记完说哪些 cell 可以流向 Pacific Ocean 嘛。接着我再从 Atlantic Ocean 开始走 ，Atlantic 可以走的地方就是这个 column 跟这个 row。那我一样都是一直往上走。那我在走的时候就开始边 check 说我走过的 cell 能不能同时走向 Pacific Ocean。所以可以的话，就代表说那一个点它也可以流向 Atlantic Ocean，也可以流向Pacific Ocean，我就把那个点 return。好，这个有点像是反过来的做法。那我们来看一下右边的程式码。那右边的程式码，我这边就是先两个变数，就是m 乘以 n。好，然后就是反正就是等一下会用到。然后 VT 的是等一下我会用到的一个 set， 就是去记录说，就是不管是从 Pacific 还是 Atlantic 开始走，我会去记录它的坐标位置，跟它对应就是那一个 cell 可以哪一个海洋就是可以流向哪一个海洋，然后我把它记录到这个 VT 的里面。然后 answers 的话就是我等一下要 return 的答案。OK， 好，因为答案的话，虽然你可以看到它这边都是就是它都是list of list， 但其实你 return set 也没有差，因为反正它是 iterable 的，那可以让答案 check 就好。除非说你题目规定要求你一定要就是list， 那也叫 return list 吧。好，反正就是你这边直接用 set 当 return 也可以过。那只是说你真的觉得要 return 做成 list 的话，那你就把这个转成 list 就好。好，我们先不要看这个function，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一段。这一段的话就是刚刚说的，就是说我先 check 说 Pacific 的 index， 那 Pacific 的 index 就有这一堆，就是这个 row 跟这个 column。好，所以这边就是对应到第一个 row， 这边都对应到第一个 column。反了，这边对应到的应该这个对应到的是这个，好，然后这边对应到的是这个，因为这个是 ij 就是 xy 的xy 坐标，好，然后下面一步再 check Atlantic 就是这边跟这边，好 ，OK， 那我在做 check 的时候，我会传3个变数给他，前面2个变数就是坐标，这个 OK， 那第3个变数是 ocean， 那这个 ocean 代表的是我从哪一个 ocean 开始走，那我用0去表示 Pacific Ocean。我这边用1表示 Atlantic Ocean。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DFS 方式。OK， 如果你的 XY Ocean 已经在 VT 的里面的话，就直接 return 掉，代表说之前已经有人走过。那所以在这个 cell 已经被 mark 过了，我必须要再重复走。好，就直接 return 掉，不然的话，我这个 VT 的就要把这个坐标加进去。好，然后接着这边就是 check 说，你现在新走进来的这个 cell。它是不是 Pacific 或是 Atlantic 的交集？好，那 check 的方法是什么呢？因为我们存到 VT 的都是XY 坐标跟 K 轴的 Ocean 嘛，所以说假设我现在是 Pacific 的话，那我就要把这个 Ocean 转成 Atlantic， 看说 Atlantic 这个 cell 能不能走到 Atlantic。那 check 的方法就是用那个 XOR， 就是你把这个 Ocean XOR 1，那0就会变1， 1就会变0，那就会 check 对应的坐标有没有被存进来？如果有的话，而且这个坐标没有被 answers 里面，就还不在这个 answer 里面的话，我把它加进去。好，代表说我找到一个 cell， 它可以同时流向 Pacific， 也可以同时流向Atlantic。好，那 check 完之后，我们就去 check 4个方向嘛，比如说以这个5来讲，
它可以走上下左右这4个方向，所以这边就是走4个方向，然后把新的坐标算出来。接着你要 check 说新的坐标有没有超出边界嘛，所以这边是超出边界的判断。那以及就是你在留的时候，因为我刚刚提到说这个做法是反过来做，就是你从低处往高处爬，所以你要去 check 说你新的坐标的位置是不是大于等于就是原本的坐标位置。那如果是的话，代表说这个位置是可以走的，那你就 check 就是一样，就是呼叫自己，就是直接 DFS 往下跑，就是 NXNY 就新的坐标传进去，然后以及你对应的 Ocean。OK， 那你跑完这一堆之后，你就这个 answers 你就是答案，你就直接 return 这个 answers。OK， 那刚刚有提到，就是如果你想要就是按照题意 return 一个 list 的话，你就把这个转成 list 就好了。OK， 那时间复杂度就刚刚有提到，因为其实你有做 cache 嘛，然后这个跟这个时间复杂度就会跟刚刚第一个做法是一样的，就是你从这边往外扩，然后做 cache， 跟从这个点往上找做 cache， 所以是一样，就是都是 M10L， 你拿掉 constant 这样。好，这个是今天的题目。